上没得，萝卜上是没得，没有了，已经抢完了，基本上进来的都会问这两样药。没想到啊，新年的第一天竟然是抢药，这个什么 XBA.1.5 堵住。有专家建议要囤这个什么蒙脱石散。由于中共政府失信于民，中国民众急于自我防疫，网上传出国外盛行 XBB.1.5 毒株，主攻心脑血管和拉肚子，建议常备蒙脱石散等药物。一时间，治疗腹泻的蒙脱石散成了新年首个脱销的产品，甚至一度在元旦冲上微博热搜第一，三倍的金额在售卖。现在面对这种医药难求，我感觉还是备点卫生纸最实在。美国疾控中心的医学专家在受访时表示，虽然 XBB.1.5 传播迅速，但没有迹象表明症状会严重。不过中国的疫情确实不容乐观，医院仍是人满为患。在一线大城市上海的中山医院外，患者只能在街头就诊，殡仪馆则是加班加点焚烧遗体。两个小时内，这殡仪馆车一共拉走了八个。引擎火化上，这家伙现在5点多了，还有这些车。大兴那炉都烧塌了，说现在北京市所有的殡仪馆启用，24小时都烧不过来，你可想而知得多少人。东郊为这个还新建一冷库，政府建的，先从东郊开始建，建完以后，然后八宝山这边建，这边建完北边建，北边建完南边建。啊，陆陆续续的建呢。现在真是，我还以为死亡高峰已经过去了。没有没有，这才刚刚开始，哥，这才刚刚开始。都是这个因为这个病死的。对对对对。中共喉舌媒体中新社报道，有上海医学团队的联合研究初步判断，在元旦前后，北京、上海、重庆、广州等大城市已经度过疫情高峰。但承认全国范围内可能还会经历几波疫情，特别是过年返乡潮将推动疫情扩散。央视也被迫承认，农村的医疗资源有限，面临巨大挑战。如何应对广大农村地区感染高峰，成为巨大的挑战。另外，2020年3月至今，中共首次宣布1月8号起开放边境防疫管控。但中共的数据严重失真，国际社会和科研人员无法研判疫情。So if a new really bad variant showed up in China, we wouldn't know about it. 欧美、亚澳多个国家相继推出针对中国入境旅客的防疫限制，摩洛哥则是首个完全禁止中国旅客入境的国家。新唐人记者雨婷综合报道。